对焦点，再加上我们的半透明反光镜的技术，所以它可以提供非常迅速的对焦。我们可以看一下，现在我是设成 AFC 连续自动对焦。 的机器上面，我们也有像 Alpha 99才有的独特功能下放，就比如说像我们的 AF 范围控制，它可以设定我们的最近对焦距离跟最远对焦距离。那在我们控制这个对焦范围以后我们在拍摄我们要的题材就丝毫不会漏接。 镜头相机，我们即将上市了2个新机种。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台湾地区可交换镜头数位相机整体市场目前的趋势。我们可以看到那个红色的部分一直在长大的是2011年到2014年 Q1 的时机，全片幅可交换镜头相机的数量还有金额的占比是逐年增加的。 那我们很荣幸的告诉各位，Alpha 7这个机种，其实对我们的金额占比还有的数量占比，在全片幅来说都是非常大的。好，接下来看到粉红色的部分呢，是中高阶的单眼相机。我们看到粉红色的部分，在 APS-C 单眼产品线，比起入门的机种来说，它的数量和金额的销售其实是相对稳定的。 所以在这2个重要的产品线上面，今天我们很荣幸的为各位介绍 APS-C 的中高阶机种，还有一个全片幅1阶环的机种。那 Sony 在1阶环跟 A 阶环的产品线上，我们在入门、中阶还有专业都提供了消费者完整的选择。首先为大家介绍的是 Alpha 77 Mark II 这一台 APS-C 中高阶的旗舰机种。 Alpha 77 Mark II 搭载世界上最多新79点的相位式对焦系统，还有每秒12张高速连拍，还有很多新的对焦功能。那这都帮助我们在一些困难对焦，还有精准对焦的情况下面，都可以进行良好的对焦。好，我们来马上跟各位介绍一下世界上最多79点的相位式对焦系统。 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分布范围其实是 A77前一代机种 A77的2倍左右，它的分布范围涵盖2倍左右。那79点的相位式对焦点里面包含15点的十字对焦点，那15点的十字对焦点在业界来说、高阶来说也是算是很多的。那还有包含中央的 F2.8十字型对焦感应器 ，F2.8的十字型对焦感应器其实只有中高阶的机种才有配备的。 当然不用说是搭配 Sony 独家的半透明反光镜全时对焦的技术，所以我们在对焦的速度还有精准度上面都较前一代机种来的优秀。好，然后介绍一下我们的每秒12张快速连拍，在 A77的时候，大家常说 buffer 不够，或者是连拍一半就会好像死机了，但是我们这一次的规格我们是完全的更新哦，我们可以连续对焦曝光拍摄60张，也就是5秒钟，所以大家等一下在试拍的时候可以亲自来体会这个60张的威力到底有多大。那活用79点对焦点的多样性的 AF， 包含的是扩中弹性定点，那在 A99上面有的，还有更进阶的锁定自动对焦，那这些都可以帮助我们追踪的时候更加的精准。 其他多样性的对焦功能，像是眼部侦测自动对焦、自动对焦范围控制，还有5段式的对焦追踪调整，还有优先设定，就是可以设定你要快门先还是对焦先，或者是选择大部分的情境我们都可以选择平衡重点。那这些 AF 的功能呢，都可以帮助我们在自动或是手动的对焦的时候呢，针对不同的拍摄场景做最适合的调整。 好，在画质上面，大家应该也很好奇，因为我们这次公布规格的时候，大家就会说，2430万画素，那是不是跟我们前一代 A77是一样的？那其实我们的感光元件也做出了大幅的更新，我们全新设计的2400万画素的 CMOS 感光元件上面，我们放了 Sony 独家的无缝感光元件滤光镜，然后还有新的极光技术，所以在 ISO 表现上面比前一代机种进步20%。
那不用说，我们的 Beyonce X 有一些新的技术，所以我们可以做到高影像的画质，还有 Full HD 高品质的录影功能。其他像是Sony 独家的 XGA 的电子观景器，还有3项式萤幕、双转盘、自立按钮的高度操作性，还有防尘防滴可靠性。那刚刚说到的录影功能，还有首度搭载在 Alpha 的 AJ 环机种的 Wi-Fi、NFC 的连线功能，那这些都是非常吸引人的特征，让我们使用者可以多样的使用并且分享。那以上是 Alpha 77 Mark II 的产品介绍。最后跟大家更新的情报是 Alpha 77 Mark II 的上市还有预购讯息。Alpha 77 Mark II 即将在6月初上市，建议售价我们单机身是33980元，那搭配 SAL 的标准变焦单镜组是51980元。我们的预购呢，刚好就是从今天开始到5月25号预购。那我们买就送原厂电池1颗，然后还有快速记忆卡1枚。加价购的优惠呢，我们搭载的是蔡司镜头，还有 Sony G 镜头全产品线，我们都有做加价购的优惠。那优惠的价格从3000块到6000块不等。详细的资讯，请到我们 Sony 官网上面来观看。那大家也会很好奇说 ，Alpha 7S 什么时候上市？会不会有预购呢？那这些讯息我们都即将很快的告诉大家，那请大家密切的注意我们的活动讯息。好，以上就是我们 Sony Alpha 系列新机种的资讯，谢谢大家的聆听。那希望大家可以到我们的体验区来做体验，谢谢大家。掌声，谢谢。